欢迎大家来到乐乐曲。圣诞节就来到了，有没有想过送些什么给朋友做圣诞礼物呢？今次介绍的姜饼人不止靓，还可以做亲子活动，保证大人小孩都一样那么开心，千万不要错过以下的介绍啊。材料有这一些，首先我们处理干身的材料，将中筋面粉、梳打粉、姜粉、肉桂粉和丁香粉过筛。姜粉和肉桂粉的份量都可以自己调校，喜欢吃的就落多一点，不喜欢吃的就落少一点，加上少少盐就可以将材料搅匀去了。跟着我们预备另外一只碗处理湿的材料，首先将牛油发打至软毛状态，然后就可以加上黑糖用打蛋器搅匀它。记住开打蛋器之前，我们最好将黑糖搅一搅它先，如果不然黑糖会飞起来。跟着我们就可以加上混呢奶油和黑糖蜜继续搅匀它。搅匀咗之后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头先干身嘅材料。啲粉咧，我哋分两次加入，咁啲材料会吸收得好啲噶。搅到呢个时候咧，你会觉得有啲难滗嘅，咁我哋就需要攞手咧去猜啦。咁将佢啦猜到一个面团咁就可以啦。用保鲜纸包住它，放入雪柜雪一个钟。因为这个面团落了黑糖蜜，所以会比较软身，如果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将它雪耐一点，等阵间吸模的时候都会容易一点。雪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用面棍将个面团推薄，它推到大约3-4 mm 厚度就 OK 了。因为这个面团比较软身，所以我们可以拿刀帮手慢慢将它刮出来，那就不会烂的了。剩下的面团我们又可以再猜，今次我会做一些小的姜饼人，或者大家可以做自己喜欢的图案都 OK 的。做好了的图案就可以放入焗炉里面焗，预热焗炉至175度，焗它大约9分钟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预备糖霜，拿一只碗加入糖粉、水和蛋白粉，然后搅匀它。糖霜搅到这个状态就 OK 了。然后我们可以加一些天然的食用膏，调校自己喜欢的颜色，一次不要落那么多地，不够先再加。调校好的糖霜就可以放入枝花袋里面。我们还可以预备一些小装饰，跟着就可以开始画啦。这几排小朋友在家的时间多了，试下跟他们一起做姜饼人啦。其实曲奇饼的图案和表情都没什么所谓，我都是随心，自己喜欢画什么就画什么。可以跟自己的小朋友一起画当然是最开心的啦。真是好可爱啊，还可以做埋嚟送俾朋友做圣诞礼物添。希望大家喜欢今次的介绍，在这里预祝大家圣诞快乐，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次再见。